今天要来到电潭站，等一下要搭公车去爬山。是主持人，就他说错了，说半分钟，十点半集合，你错过了。跟大家小心就来到内寮站。今天从内寮车站这个水塔这边开始起灯，今天来除草。这边两条岔路，左边是往青天岗，我们要往六道打交轨道。这一路上都已经有被除草的痕迹了。上来人先要往左手边，大石头这边下去有一条路可以往小四九公车的路线。这边一大片应该都是除草机除过的，所以今天倒是没什么用处。好，倒木也被锯断了。左手边也可以到小十九公车，啊，我们继续再往擎天岗的方向。今天来走这个马雕谷道还不错，因为刚在金潭站等公车的时候非常多人，很害怕在阳明山人山人海。来到了一个五岔路，左边一条，前面一条，然后右边还有两条，直走都可以到擎天岗。就走左边这条比较少人走的。黄色的那是你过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么大吧，前面还有路，往前走这边还有一间，也是狗杂处，更完整一点。这边是番薯处。
感谢那些来出草的前辈们，整理得非常干净。这个过膝还有架绳，现在是完全干了。走过来还有一间，不过这间就古厝我就没有清理了，有清跟没清的感觉差那么多。那就是这个番土厝这边沿着西边随便乱走，好像蛮多路可以走的。右边这一颗是树宝石，还蛮大颗的，好难过膝呀。这是观雾草原，小小的，这是一直走到对面有红色布条的这个范围。能力有限啊，只是把这里清得开阔一点。今日的小小成绩，还有很多啊。这个西瓜这里，过了西边要回到早上那个沟渣处，得很大一截。现在是往青春岗方向，好，这过西对面有一间古宅，等于说那个番坡处旁边有两间比较新又比较大的古厝。蓝天都对我来整理过了，终于找到番坡草原了。番坡草原之前也是来整理过，下大雨了，好开阔的草原啊。接着我们就往内寮古道的方向，哇，雨太大了，只好准备下山喽。今天就轻松走就好了。又回到这个古厝，今天来了第三次，哦，就那个小山了。大路左线是马交，直走就是继续走内寮古道到内寮站。就是很像一个川字，有没有？所以是山川石，这三颗石头，最右边这个是最胖的，所以说如果你是从另外一边看过来的话，就有点不太像川。山石下来以后要过溪，这边的石中有水了哈，但也太干了吧。才12点而已，这个内寮古道暗沉，好像已经下午5、6点的感觉了。
迅速的往山下移动吧。直走就马上就可以到那个公车站牌，所以我们就往右边，竹篙南峰的方向再多走一点好了。下面两条都是通往灭寮站的，所以两线相通。那我们走右边吧。这条也是往擎天岗的方向。我现在已经下来了，我现在已经回到灭寮车站了。今天算是轻松走了，好险下山也没下雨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Yeah.